哎，黄先生你好，这是我帮你们做好的那个模组。那现在我一个一个试给你看它的音量大小。那这边这个就是变压器的插头会插这边哈然后这个一黑一白，白色的接正，红色的接黑色的接负，接你们的12伏的讯号。你们12伏的讯号就从这边送进来，就是白色的接正，红色接负那现在我没有你们12伏的讯号，我用变压器提供的电源当做12伏的电那这个我把那个分贝器放在这边，就要量它声音的大小。这个将近有100，就是90几。它事实上我刚刚试有100左右。那这个是第一个，那再来变压器换到这边。然后一样，分贝器。任务成功 ，Mission complete。这个就有超过100了。有声音用讲话的，它会比较大声的那种比较原本就比较低沉的声音，它音量就会变比较小。那这个一样换过来，这边分贝器。任务失败 ，Mission fail。这个也是讲话的都会很大声。那再来换最后一个。这个插头我是弄小的，这个刚刚有试过了，也是很大声。那等一下没关系，我直接拔。那这个一样这样试，我刚刚那个5伏的，那个负的那个变压器已经插上去了现在就是只插你们这个12伏的讯号，用这个模拟这个狮子的声音大概也可以破100大概就这样子。那另外以后你们如果要改里面的 IC。就是 IC 可以改，那我以后给你们出货会给你们就是这样子，这个IC 我会就是在这边接4根脚，那你们拿到这个 IC 的时候，就是拆开里面，然后线就要一个一个对一个把它插回去，你如果插错了就不会就不会动作，就会出错所以说你们拔起来就是拔一根脚就插回一根，就拔一根插一根，拔一根插一根，那一定要对应，就脚的顺序不能变。以后给你，如果说你们要改声音，我就会做一个这个东西，然后寄给你们大概就这样子。